小电驴会地铁站，厦门美食走透透啊！最讨厌转地铁了，最好不要让我抓到，带你去喝苦茶。大家都懂哦，我还是比较喜欢这里。先爆颗椰子，大爷卖的椰子哦，一定要选新鲜的，不然不好喝。从公园这边穿过去会比较凉快，不知道这个分贝算大算小。这边的街景就很台剧啊，适合拍照。这个点来刚好没人，太开心了。一定先点这个酸笋汤才够厦门。建议2人1锅汤就好了。来，哇，酸酸的非常爽，料包给的很足哦。煲仔饭就是现做的，可能要等久一点。来了，哇，里面的焦香味这些厉害，注意不要碰到这个边，直接从头油味都快。哇，加汤。排骨要吐这个骨头麻烦，我真的太胖了，红烧真的很舍得给哦。煮出一种胶质感，太棒！我要能做这么好吃就好。军哥刚给我2块，自己还这么多块，不建议点排骨，点红烧肉。锅巴其实还蛮难刮的，哇，脆爽。总结一下哦，汤虽然好喝，但是一定不要一下子喝完，等一下后面吃那个会噎哦，没得喝。女生的话哦，讲话不流利。哇，稀巴了，没开。先问你们敢不敢吃啊？其他家都是只有蒜头酱，它这边味道层次就非常的多元，但主要还是原材料够地道。一如既往的服务态度，一定要配上这个脆萝卜，比较酷似。冰冰凉凉的，很适合夏天吃完，没错，大块的好吃。总结一下哦，要会吃芥末的人才敢这样吃哦。兵哥刚被呛得不要的，是不是啊？不要再装了。哦，不对，它侧面是关着的哦。啊，都这么多年了，还是只要6块的，肉末和酱料都很舍得给。很奇妙的味道，最好吃。是啊，所以总结一下哦，缺点就是没地方做，建议打包。接下来这家藏得比较深啊，就不注意看的话会走过头。里面的气氛啊，会蛀牙的蛀牙糖水，不过问题不大，500米开外就是4口腔医院，真的吃不下。就这书店已经改成亲子阅读机构了，真的不在了。